毕竟我们只是生命河流中的一粒沙子，风浪一大，我们就会不由自主。难怪我们总是会说，没有完美的人，也没有完美的生活。所以不管是肖爱还是陈毅，都是我人生中一枚带着瑕疵的钻石。而对于他们来说，我也一样，从来都不完美。